从这一集开始呢，我们要跟大家分享一些主动制造旋转的技术。首先呢是拉弧圈球，拉弧圈球呢是我们制造上旋的一项比较关键性的技术，而且是我们制造旋转的时候比较早能接触到的一项技术。一般我们练习的时候呢是从正手开始练习。好，我们先来调试一下发球机，把出球的频率调得稍微快一点，这样我们可以练习连续拉球，然后把落点呢调到中路偏正手多一点的位置，不建议站得特别的正手位，这样拉球难度会比较大一点。好，我们试一下。因为呢，我们正手拉球的动作的幅度要比正手攻球的幅度要大一些，所以我们在取位的时候要略微的退台一些，来到中近台。有些球友呢，刚开始可能拉上升后期的时候掌握不了它的那个节奏，可以呢稍微往后放一放，拉一拉咱们的下降前期。那么这个时候呢，你的位置可能还需要往后退一点，要保证我们所有的击球都在身前。那我们接下来说一下我们拉球的时候引拍的动作。在准备姿势做好了以后呢，我们引拍的时候需要做一个转，就是我们经常说的重心转换，其实不是一种交换的感觉，更多的是一种转换的感觉。这个转是从哪里来的呢？其实主要是我们的腰胯要有一个转的感觉。当你的腰胯向拉球方，就是我是右手，我们就往右方转动的时候，自然你的重心就会往右边带动。同时呢，我们的手臂要向右侧方缓慢打开。对，大概是完成一个这样的动作。那么很多人说我在引拍的时候，我的重心的高低会在一个什么样的位置呢？这个要根据你个人的身高啊，腿部力量来定。那么我相对瘦一些，所以我的重心不会特别的高，但是这个转动是非常的关键的，大概是对，找这个感觉，往下往下往下。然后准备动作其实是一个放松的感觉，逐渐放松蓄力的一个感觉。那么在挥拍看到来球落到球台上以后呢，我们需要做的是刚开始有一个慢速的还原，对，往前送，往前上方送的感觉。那么在接触球前的20公分左右呢，我们需要有一个突然的加速，这一下的加速就由你腿部的蹬的感觉和腰胯的转的感觉和这一下挥臂加速的感觉，我们需要把这个三个感觉产生的力量合到一起来击球。那这一下击球就是我们摩擦最关键的点。整个的拉球动作大概是，对，我们可以拿我们的另外一只手做一个参照物，或者也可以拿一个球，我们去感受这一下。对，啊，也同时建议咱们的球友朋友们呢，一定刚开始要去做一些徒手的挥拍，因为这个时候没有球的干扰，你对自己的肌肉的感觉是最为主动和清晰的，所以这个时候你对身体的控制也是最为明显的。这个时候多做完徒手挥拍，我们再进行有球的训练。刚开始我们练习拉球的时候呢，多以拉斜线为主，这样能保证我们所有的动作都能做完。我们再来一起练习一下。当你的斜线拉球非常熟练了以后呢，我们还需要练习拉对方的中间位和正手位，也就是小斜线和直线的位置。我们来调整一下我们的站位，要注意右脚的位置啊。
我们可以看到，随着我们拉球的线路变得越来越直，我们身体的冲向的位置也会越来越冲向直线的位置。要冲向直线的位置呢，我们的右脚要适当的往后挪一点。对，我们的击球点呢，虽然我们一直说要保持在身前，当我们的位置有变化的时候，我们看我们的身前击球其实也是往后走了一些。在我们拉直线的时候，可以适当再等一下球，来到你舒服的位置的时候再去出手。跟正手攻球一样，在练习正手拉球的时候，我们也要练习一下侧身位的正手拉球。很多业余球友啊，觉得侧身位的这个正手拉球比较容易这样前后的发力和体会转腰的感觉，所以他们在这个地方拉球的感觉会更加明晰一些。我们一起来体验一下。斜线也拉了直线，就是为了提醒咱们业余的球友朋友们，在您练习侧身位拉球的时候呢，斜线、中路还有直线都是需要我们重点练习的。